据 Clutch Points 统计，上赛季詹姆斯、隆多、鲍尔三位球员的合计场均助攻数比25支 NBA 球队的场均助攻数都多。上赛季詹姆斯场均 9.1 次助攻，隆多场均 8.2 次助攻，鲍尔场均 7.2 次助攻，三人合计场均 24.5 次助攻。